这是1994年陈法荣和轩轩、林文龙还有魏俊杰四人在美国三藩市旅行时的留影。看完照片后发现他们快30年的时间里颜值却未改变，陈法荣年轻时满脸胶原蛋白，让他整个人看起来更具少女感。当年的魏俊杰和林文龙颜值爆表，放到现在也算是小鲜肉。照片中的轩轩笑容很甜，就算是快30年的照片，他们的服装都不过时，非常的时髦和漂亮，他们都是妥妥的帅男靓女。